乡。小姐，你有走过大桥吗？有。桥上有栏杆吗？有。你过桥的时候扶栏杆吗？我又不是病人，我干嘛要扶他？这么说，大桥的栏杆对于你来说是没用的。当然有用了，如果没有栏杆保护的话，我掉下去怎么办？但是你没有扶栏杆的。可是没有栏杆保护的话，我会害怕的。对，和平时期的军人就是大桥的栏杆。我懂了。旋律响起，昂斯汀星耀，万能鲜艳的旗帜扬起。